山百岳路，市井十州人。泉州历来以开放包容的气度雄踞东南，而建成之初就开始形成的西街，正是泉州的一个缩影。多元文化在这里碰撞交融，千载文史在这里沉淀绽放，呈现出半城烟火半城仙，满街都是圣人的独特魅力。继象玉、泉州中山路之后，泉州文旅、泉州网即将推出泉州西街系列报道，让我们一起点亮西街，发现其中令人痴绝的传统之韵，兼容之美。